那么在安装完微信开发者工具呢，我们一起来打开微信开发者工具，来写一个简单的 Hello World 小程序。大家看到的这个界面是我在打开后扫码登录的一个界面。这里我们看到了有2个项目，一个是小程序的项目和公众号网页的项目。我们选择去创建小程序的项目。然后大家看到了一个创建小程序项目的界面。这里我们在本地创建一个 Hello World 小程序的文件夹。然后我们看到开发者工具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快速创建模板的一个选项。因为我们要自己动手去开发一个 Hello World， 所以我们就不勾选了。APP ID 这里呢，就填入我们刚刚去申请小程序账号的一个 APP ID， 在我们管理后台的开发设置一栏可以看到。点击确定后，我们就来到了小程序开发工具的功能页面。那么在写 Hello World 之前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微信开发者工具它都有哪些功能。我们先从左往右依次介绍一下微信开发者工具工具栏的一些功能。我们可以点击最左侧的头像，看到弹出一个个人中心的面板。这个个人中心的面板呢，会展示我们小程序系统版本更新之后的一个推送消息。我们也可以方便的去切换我们的小程序账号。那么在头像右边呢，我们看到3个灰色的按钮，分别是我们模拟器、编辑器和调试器。我们可以通过点击来显示或隐藏我们对应的这个模块。在我们这3个灰色按钮右边，我们看到了一个这个编译的功能。我们可以选择添加编译模式来自定义我们的一个编译条件，比如我们的这个启动页面和我们页面的启动参数，以及我们需要进入的一些场景值。在编译的右边，我们看到一个预览的功能按钮。通过这个按钮呢，我们可以让我们本地的代码实时的在我们真机上预览。右边有一个远程调试的按钮。这个真机的远程调试功能呢，会通过我们的网络链接对我们手机运行的小程序进行一个调试。这个也是我们很多开发者比较喜欢的一个功能。那么在远程调试功能右边呢，我们看到有一个切后台的按钮。这个切后台会帮我们快速的去切到不同的场景值。通过这个场景值呢，我们可以去个性化一些我们的需求功能。轻缓存这里呢，我们可以去清除我们开发者工具和我们调试设备的一个数据缓存、文件缓存、授权缓存、网络缓存和我们的登录状态。在工具栏的右边呢，我们看到有上传、测试、腾讯云和详情这4个按钮。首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上传。上传的话会帮助我们把我们本次的这个小程序的代码上传到我们的管理后台，然后会默认设置为我们的一个开发版本。我们点击确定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需要去填入我们这个本次版本的一个版本号，以及我们的一个项目备注。在这里我们需要讲一下我们小程序它都有哪些版本。那么我们微信小程序呢，总共有5个版本，分别是预览版本、开发版本、体验版本、审核版本和我们的线上版本。我们平常在本地去开发小程序的时候，经常要去自己去预览一下我们在这个小程序在我们的手机上是一个什么样的表现。那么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预览功能来实时的预览我们小程序在我们手机上是一个什么样的表现。开发版本呢，是我们在通过上传之后，把我们本地的代码上传成一个具有版本号的一个小程序的应用。那么拥有开发者权限的成员就可以通过小程序开发助手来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开发版本。体验版本呢，就是我们在小程序管理后台可以直接将我们的开发版本切换成我们的体验版本。那么我们具有体验权限的成员就可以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体验版本。
如果我们决定将我们的一个开发版本上线成一个线上版本的话，我们需要先去提交审核。提交审核之后，我们的小程序就成为了一个审核版本的小程序。那么微信通过我们的审核之后，我们的小程序就正式的发布上线了。这就是我们微信小程序的几个版本介绍。